军为什么不让我们阻拦大晋的军队过河？难道要打肉搏战？可是这种肉搏战，北凉的新兵怎么可打得过窦大晋的精锐？将军，还不打吗？再不打，他们就站稳脚跟了。不急，等他们的事断了。我十分不理解李牧之这种送死的战术，但又只能在原地等。又过了1炷香的时间，大晋的先头部队已经全部登上了高地，后续的大部队也在渡河。可就在这时，河水因为暴雨突然暴涨，让大晋的后续部队出现了一瞬间的脱节。就是现在！起！随着指令传达，河岸边的草丛中忽然站起几百名弓箭手，一时间，无数箭雨落下，但目标却不是那已经上岸的大晋士兵，而是正在渡河的船只。快干掉这些弓手！怎么回事？哪里来的伏兵？不要乱！接阵！接！左转，顿起，刺！前军变后军，后军变前军，这原来是这个意思。这还是那个只会说皇命难违的李牧之吗？这还是那个需要我用火炮和诡计来保护的大哥吗？看懂了吗？这叫什么战术？这不叫战术。这叫什么战术？这不叫战术，这叫节奏。我不能否认，你的火炮固然有用，但那只是工具。若是你手上没有那些工具呢？真正的对决是要在规则之内，用对手最擅长的方式击败对手。宇文成都想用奇袭，我就断他的奇袭；他想抢高地，我就让他抢，然后在他最得意的时候，把他埋在这儿，这就叫战争。将军，这回我是真服了。以后打仗这事儿，您指哪我打哪，绝不废话。少贫嘴，打扫战场吧。这一仗只是个见面礼，宇文成都吃了亏，下次再来就是真正的决战了。到时候我需要你的真理，你也需要我的节奏，咱们兄弟联手，才能把这头大晋的恶龙彻底按死在黑水河里。大帅，大帅，落凤坡5千前锋全军覆没，李牧之内司早有埋伏。知道了。大帅，那我们下去。这次吃了这么大的亏，大帅为什么没有生气？反而好像全在他的意料之中。5000人换一座城的命脉，值了。李牧之，你以为你赢了？从你选择落凤坡的那一刻起，我的死士就已经进了虎头城。那个帮你管钱袋子的女人，哼！我要让你知道，赢了仗，输了家，是什么滋味。
正前方隔着3条街，那栋灯火通明的房子就是总账房。等下按计划行事。老人家，您这是干嘛？这么好吃的馄饨，你们为啥不吃啊？吃不惯吗？还是因为怕这汤里有毒？老人家，俺们是刚下工，累过头了，吃不下，这就走，这就走。你说啊，这一手的茧子长得可真奇怪啊！咱们苦力茧子长在掌心和指根，可您这茧子怎么长在虎口和食指内侧呢？倒像是握刀的。老东西，眼力不错，但下辈子投胎，记得少管闲事。我的眼睛，老匹夫！抓贼呀！有大晋的奸细要烧咱们的粮仓，要偷咱们的工票本子啊！什么？烧粮仓？大晋的狗贼敢动老子的饭碗！弄死他们！大哥，这杀出去！乡亲们，这孙子劲儿大，一起上啊！松口，快松口！靠，宇文成都是真阴啊！这种招数都使得出来，还好。这是谁干的？还能有谁？是民心干的。民心？疼吗？不疼，参军，只要咱们的粮仓没事，我这条命没了都没事。乡亲们，受惊了。江鼎在这里谢过大家，今晚所有动手的，每人赏银1两。那个卖肉的大哥赏10两，治伤的钱，将军府全包。你赢了，但大晋50万大军迟早会踏平这里。踏平？50万大军又如何？你看看他们。你觉得宇文成都就算来了，他能杀得光这满城的人心吗？来人，把他们放下来！别弄死了，我要让所有人都知道，在北凉惹了官府或许还能活，但惹了老百姓，那就是找死。报，大帅，回来了，影卫3人回来了。得手了？不是。这谁干的？是李牧之亲自出的手。
还是那个哑巴巨汉？大帅，不是李牧之，也不是军队。那是谁？能把你们3人伤成这样？他们武功该有多高？是卖肉的，卖馄饨的，还有狗。你在胡说什么？你中了迷药，还是疯了？一群手无寸铁的百姓，能把你们打成这样？大帅，是真的。我们开始就被一个老头暗算了。换做以前，我们能跑掉，但没想到那些人不怕死啊！那个卖面的拿热汤泼我，那个小孩拿擀面杖打我，他们就像疯狗一样，根本不在乎自己的命。他们说，谁敢动他们的饭碗，他们就跟谁同归于尽。我从不怕李牧之的刀，也不怕江鼎的炮，因为那是军队，是看得见摸得着的敌人。可是百姓不怕死，这是为什么？江鼎，你到底给这群人灌了什么迷魂汤？你是怎么做到的？让一群流民变成了比死士还可怕的疯子。大帅，现在怎么办？要不要再派人去？害人没用了，暗算、离间、收买这些招数对现在的北凉已经没用了，因为那里已经是一个铁桶，一个上下同欲的怪物。要想赢，就只能用绝对的力量把它彻底砸碎。传令，明日辰时渡河，全军压上，不留预备队，不计伤亡。神机营把所有的投石机都推到河边，给我日夜不停的轰！告诉将士们，不要把北凉人当百姓。在那个城里，连3岁的小孩都是敌人。咱们要屠城。天上下着暴雨，可百姓却全都拆了自家房顶的砖瓦，并用锤子全部敲碎，扔进了我早已烧好的熟石灰中。再加水搅拌均匀，就这样毫不起眼的砖瓦与石灰，竟变成了古代的第1桶水。当敌军带着500架重型投石车来攻城的时候，我就知道只有用水泥才能守住城墙，但因为材料紧缺，只能让百姓拆了自家的砖瓦。江鼎，宇文成都这次可是带了500架重型回回炮，万一你的水泥不行，将军放心吧，这水泥凝固后比石头还硬，除非他能把虎头城连根拔起，否则这墙塌不了。江鼎，昨天刚下大雨，就算你埋了炸药也炸不响了，看你这次怎么挡我！传令神机营，500架回回炮填弹，目标东面城墙，砸到他塌为止。哈哈哈哈哈！什么北凉铁桶，在绝对的力量面前都是豆腐渣。传令，步兵方阵压上，那个缺口就是咱们进城的路。真他娘的劲儿大！工匠们，上火了！模板立住，碎石填缝，水泥麻袋，铁筋，再水泥，再麻袋。这是什么鬼东西？这是什么鬼东西？不管了，冲过去，踩也能踩平他。弓弩手放！那是什么东西？城墙怎么可能在1刻钟内修好？而且修得比原来还难缠。
大帅，还攻吗？攻个屁！没看见人都死光了吗？凄厉的收兵锣声响起，大晋的第一次总攻只丢下了3000具尸体，却连城墙的边都没摸到。看着如潮水般退去的敌军，城头上的民兵和工匠们爆发出了震天的欢呼。可我却不禁担忧起来，这老小子以他的性格，绝对不会善罢甘休。我也觉得他是大晋军神，带着50万人来，如果灰溜溜的回去，他怎么跟大晋皇帝交代？所以他还会攻，而且下一次他会更加拼命。来了再说。不过现在得多造点水泥，再把乡亲们的房顶修建好。可是为了造水泥，咱们已经没多少钱了。放心吧，咱们的财神爷过几天就会闻着味儿过来的。果然不出我所料，在几天后，大楚的逍遥王就收到了消息，赶忙带着车队过来北凉，打算买我水泥的方子。如果我愿意，就能收到100万两，完全可以弥补这次的战损。但我还没开口，毕勒格这小崽子先替我做出了决定。不能买方子，参军，你给我出来一下！有长进啊，小狼崽子，为什么不能卖？这可是北凉的保命符，卖了以后我们靠什么吃饭？那你说，这生意该怎么做？方子卖了一次就没钱了，咱们得卖成品。哦，怎么卖？咱们把这种神粉装袋按斤卖给大楚，他们想修路想修房就得一直找咱们买，这叫细水长流。而且咱们还可以派技术指导去，只教他们怎么用，不教他们怎么造，这样咱们不仅能卖粉，还能收技术服务费。好小子，学得这么快，连我的笑容都学去了。王爷，他说的意思也是我的意思。方子不卖，但北凉牌水泥我们可以无限量供应，1袋100斤，售价5两银子。5两？那是泥巴呀，你当是白面啊？这可比白面有用。你想想，大楚每年发洪水，修堤坝要花多少钱？要是用了这玩意儿，堤坝还会塌吗？跟那些损失比起来，5两银子1袋，那是白菜价。好，5两就5两，但这第一批货我要1万袋，而且要快。我心情大好，有了这笔水泥的订单，加上那些战利品，北凉的财政危机算是暂时解除了。可就在这时，一名浑身是血的斥候忽然冲到我面前。参军，出大事了！怎么了？宇文成都又打过来了？不是宇文成都，是蛮子。晋赵王庭内乱了，老韩王死了。大皇子阿史那忽必发动政变，杀了所有的兄弟，自立为汗。现在他正集结30万大军，号称要南下踏平北凉，抢回毕勒格王子。我还死了，忽必杀了所有人。狼崽子，冷静点。我冷静不了，那是我的家，那是我的族人，我要回去，我要了他，我要了他。想回去人，就凭你！你现在回去除了送死还能干什么？那我也要回去！你连我一巴掌都挡不住，你还想报仇？再说了，忽必有30万大军，你有吗？我没有。你没有，但我有。北凉就是你的刀，但这把刀不是白借的。想借这把刀，你得先证明你值得我们为你去流血，证明你不再是个只知道哭的狼崽子，而是一头能咬死新王的狼王。怎么了？笔太重，拿不动。我想写，但我不知道该写什么。我想拿刀，我想去报仇。写这些破字有什么用？忽必杀了傅寒，他手里有30万铁骑，我写几封信就能把他骂死吗？骂人是泼妇干的事，狼王不骂人，狼王只吃人。30万铁骑，听起来很吓人，
但你知道这30万人是怎么凑起来的吗？忽必是篡位，名不正言不顺，他手下的那些部落首领真的服他吗？那些被强征来的牧民真的想在春天这个牛羊产崽的关键季节跑来这儿送死吗？他们不服，他们也不想，而这就是他的死穴。狼崽子，我教过你，打仗攻城为下，攻心为上。我要你写的不是骂人的话，是谣言。谣言？对，我要你写，忽必之所以杀父弑兄，是因为他中了长生天的诅咒，是因为他把灵魂卖给了大晋的恶鬼。我要你写，凡是跟着忽必南下的部落，家里的牛羊都会生出双头怪胎，草原会干枯，井水会变红。你还要以金帐正统继承人的身份许诺所有部落首领，只要他们不追随忽必，等将来你回去了，免他们3年税赋，还把鞑靼牧场分给他们。这他们会信吗？信不信不重要，重要的是这颗怀疑的种子一旦种下去，就会发芽。当他们在战场上遇到挫折，当他们吃不饱饭，当他们想家的时候，这颗种子就会变成要忽必命的毒草。这就是舆论战。我懂了，我不骂他，我要孤立他。又是一天过去，在北凉宫方的印刷厂，成千上万张印着蛮文的传单像雪花一样飞了出来，这全是毕勒格写的。我令瞎子把这些传单散布到草原的每一个角落，之后便让众将士集合，打算做战前演讲。可这一次，演讲的对象不是我，也不是李牧之，而是兄弟们，我是阿史那毕列格，也就是你们口中的狼崽子。我没家了，我的家被毁了，我的族人被骗了。现在那个害了我全族的仇敌带着30万人要来除掉我，也要来抢你们的粮食，毁你们的营帐。告诉我，你们答应吗？不答应。江参军教过我，狼行千里吃肉，狗行千里吃屎。咱们北凉人是狼，这一仗我毕勒格愿为先锋，我要用忽必的给咱们北凉当酒碗。这小子成了，那股子狠劲有点像年轻时候的我，但这股子阴劲简直跟你一模一样。这叫青出于蓝。将军，忽必的大军还有3天到，咱们得给他准备一份见面礼。什么礼？我看了这天，近期不会下雨，我要把地雷埋在这方圆10里，变成一步一炸的死亡禁区。大帅，金赵王庭的30万大军到了。那个江鼎在城外那片地里埋了不知道多少火药，本帅一直没动，就是在等这个冤大头来帮咱们趟雷。传令下去，全军备战，但不要动，等蛮子把雷采光了，等他们杀得难解难分，咱们再压上去一锅端了。参军全都埋好了，这片地的火药够炸平一座山的。参军，蛮子动了，但他们没有派骑兵冲锋，他们驱赶了几千名百姓走在前面。城外每3步就埋着一坛火药，可当敌军踏入了我的雷区，我却迟迟不敢点燃引线。走，都给我走！畜生！这些人大部分都是从北凉这儿抓走的。如果引爆炸药，固然能废了这些骑兵，可北凉的民心也会崩塌。但如果不引爆，蛮子就会跟在百姓身后，安全通过雷区，直抵城下。狠，这个够狠。不过本帅喜欢。江鼎啊，江鼎，你不是号称爱民如子吗？你不是给流民发白面吗？现在本帅倒要看看，你是炸还是不炸。这一局你输定了。老师炸吧，再不炸就来不及了，后面还有30万骑兵啊！不能炸。可是不炸怎么办？我要救人。瞎子，拿套铠甲过来，再把黑龙营和那2万新兵叫上，咱们出城。不行啊，参军，斥候来报，门外不只有蛮子这一支军队，大晋还在那边看着呢。咱们要是出城野战，宇文成都偷袭咱们后背咋办？他不敢。咱们这片地里埋了1万颗雷，我不引爆，他宇文成都敢进来吗？只能赌一把了。
他没炸，还出来了。大帅，他们出来了，这是机会啊！咱们是不是？慢着，不对劲，太不对劲了！这么点人，他怎么敢出来？难道这是个诱饵？他是想引诱我冲进去，然后连我带蛮子一起炸上天？江鼎这人太阴了，这种同归于尽的事，这疯子绝对干得出来。传令全军，按兵不动，先让蛮子上前试探虚实，看看这地底下到底藏着什么鬼。瞎子带着百姓往安全通道撤。参军，百姓可以撤，但我们撤不下去呀！完了，这次怕是要把自己玩进去了。李牧之终于出来了，他一马当先，手里提着那把标志性的墨刀，率领3000精锐拦截住了6亿蛮族骑兵。江鼎，退后！接下来交给我。陈老爷，总算是个出来了。3000人想挡住我们30万草原勇士，3000人想挡住我们30万草原勇士，杀了他，拿他的头去祭旗！随着蛮族万夫长被斩，躲在最后面的忽必终于慌了，他没空再管我的队伍，而是把大部分骑兵调去攻打李牧之的小队。但这一调动，也让城墙上的公叔也发现了他。石门真理大炮被推了出来，同时对准了忽必所在的位置。给老夫瞄准了，能不能把这30万大军吓回去，就看这几炮了。不想让他死的，都给老子滚！这就是李牧之的实力。我之前一直以为北凉靠的是江鼎的诡计，现在才明白，江鼎是遁世刺，而李牧之才是那把能一锤定音的重锤。大帅，蛮子败了，咱们那片地雷阵没炸，说明江鼎还留着后手。现在李牧之之势正盛，我若是压上去，就算能赢，也是惨胜。撤，退兵30里，回营。将军，你这伤，快叫老黄过来看看。我没事，但你知不知道刚才有多危险？你是军师，是北凉的脑子，谁让你带着人去冲阵的？还为了几个百姓去趟雷？你要是死了，这北凉怎么办？这10万流民怎么办？我怎么跟？将军，我这不是赌您肯定会来救我吗？再说了，我要是不冲，那几千百姓就真死了，咱们北凉的招牌还要不要了？下次这种送命的活儿交给我，我是武夫，皮糙肉厚，死不了。你是读书人，得留着脑子算计天下，记住了吗？记住了，大哥。
胜！将军万岁！呼喊声响彻云霄。在这一刻，李牧之不再是镇北将军，他是北凉的王，是30万蛮族的噩梦，是大晋军神都不敢正眼相看的军神李牧之。江鼎、李牧之，有种杀了本汗！你们这群卑鄙的男人，不敢堂堂正正对决，只会用妖术、用陷阱。忽必啊，你也算是一代枭雄，怎么脑子就这么不转弯呢？输了就是输了，哪有什么妖术不妖术的？再说了，我把你关在这儿，好吃好喝的供着，怎么就卑鄙了？你让毕勒格那个小畜生来见我，我要亲手掐死他！想见他？狼崽子，进来吧，你哥想你了。小畜生，你还敢来？你勾结外人，你背叛了长生天，你就是条狗！吃吧，吃饱了才有力气上路。上路？你要除掉我？上路？你要杀我？我不杀你，还会把你带回草原。什么？我会把你绑在马后，拖着你遍每一个部落，让所有的族长看看那个号称草原雄鹰的忽必烈现在是个什么德行。你要羞辱我，你要毁了黄金家族的荣耀！荣耀？弑父杀兄，你还有脸谈荣耀？老师，我们走吧，这里太臭了。老师，我能不能再留几天？我想把《孙子兵法》看完。看个屁！兵法是死的，人是活的，这玩意儿比兵法管用。哦，这是啥？这是北凉贸易清单，这上面记着北凉每年需要多少羊毛、多少牛皮、多少矿石，也记着我们能给你提供多少盐、多少茶、多少铁锅。回去以后别光顾着杀人立威，照着这个清单，让你的族人去干活、去生产。狼崽子，记住了，用刀剑征服的土地迟早会叛变，但用利益捆绑的人心永远也解不开。把这笔账算明白了，你就是真正的草原之主。大伯、大娘，保重！瞎子叔，咱们走。这孩子这一去，怕是又要见不少血了。那是他的命，也是草原的命。行了行了，都别在那伤感了，搞得跟生离死别似的。我知道毕勒格这一走，必将统领草原所有的蛮族部落，成为那边的王。但我却一点也不担心，只要蛮族意识到给我剪羊毛所带来的收益远比打仗来得多、来得快，那他们永远都不会与北凉作对。这也是我培养毕勒格的目的。而现在，我准备培养出无数的毕勒格，让他们替我管理北凉的未来。安静，都给我安静！老师，我们学这些根本没用。我爹说了，他说你是只会读书的老酸儒。你爹是谁？我爹是黑龙营的百夫长。要不还是把他们送去军营吧。我看这帮小子骨骼惊奇，是个当兵的料。读书是不是太难为他们了？不行，将军，咱们北凉不能全是杀财，咱们需要会算账的、会画图的、会治病的、会造炮的。这帮孩子是咱们的火种，今天要是管不住他们，明天他们就能把虎头城给拆了。闭嘴！从今天起，我是你们的校长。在我的地盘只有3条规矩：第一，听话有肉吃；第二，不听话没饭吃；第三，你们要是不遵守前2条规矩，我就把他送去给老黄当试药童子。听说老黄最近新研制了一种泻药，吃了能拉3天3夜，拉到脱肛。好了，今天第一课不学3字经，也不学千字文，咱们学数学。数学？这叫阿拉伯数字。哦不，这叫北凉数字。
学会了这个，你们以后算账比算盘还快。我在讲台上讲的唾沫横飞，却忽然听见一声咆哮。只见一个穿着破旧如山、留着山羊胡的老头，气得胡子乱颤。我一眼就认出了他，他叫孔乙己，流民里唯一的一个老秀才，因为读过圣贤书，一直自视甚高。江大人，教化乃是国之根本，岂能如此儿戏？不教圣人威严大义，不教礼义廉耻，却教这些奇形怪状的鬼画图，这是在误人子弟，这是在毁大钱的根基呀！哦，那你告诉我，什么是根基？当然是仁义礼智信，是君君臣臣父父子子。能吃吗？什么？我说你的仁义礼智信能当饭吃吗？能挡住大晋的铁浮屠吗？能让这帮孩子冬天不挨冻吗？等蛮子打过来了，他们能用子曰把蛮子骂死吗？但我教他们算术，教他们格物，教他们化学，他们就能造出大炮，造出水泥，造出让蛮子不敢南下的武器，这才是经世致用。你这是歪理邪说，是有辱斯文。圣人云，圣人云个屁！孔夫子，既然你不服，咱们比比。比什么？就比算术。假设一支运粮队有50辆大车，每车装粮20石，从大楚运到北凉，路程1000里，每走10里，每车消耗粮食1升。请问运到北凉还剩多少粮食？50乘20乃1000担，1000里10里1号，还剩950担。错啊，老师，我算了2遍，就是950担啊。你算的是死数，还有损耗呢。路不好走，粮食会不会漏？下雨会不会没变？还有押运的士兵要不要吃饭？你算出个950石，那是给神仙看的账。这就是北凉的学问。这就是北凉的学问，实事求是，算无一策。孔夫子，你要是真想教书，我欢迎，但别教那些虚头巴脑的八股文，给我教他们识字。至于做人的道理，有我们将军在，有这满城的烈士在，这帮孩子长不歪。江参军大才，老朽受教了。从今日起，老朽愿为北凉学院一看门人，就在门外站着。您讲课，老朽在窗外听；您下课，老朽替您守着这门，不打扰，不添乱。您看这样行吗？其实我并不想理会孔老头，之所以和他争辩，是因为我想借这一事引出一位住在京城的大儒，当世文坛领袖张载。不出我所料，随着我的北凉数字传播，越来越多的人让自家小孩来到北凉小学读书。这下张载终于坐不住了。江鼎，有人找你，是京城来的，而且是魏大儒，叫张载。他说他是为了你那个歪理邪说来的，要来跟您辩经。辩经？跟我？我也觉得不妥。要不咱们不见他？我得去。大哥，北凉要想立国，光有刀和钱不行，还得有道。而他，就是能让天下读书人闭嘴，让百姓死心塌地的道。江鼎，你这是在教书吗？你这是在教唆杀人！这些是孩子，是白纸。你不教他们圣人训诫，不教他们仁义礼智，却教他们怎么算计人命，怎么把杀戮当成生意。你这是要把北凉变成修罗场吗？张先生，您终于来了。哼，我再不来，这些孩子就都毁了。您是大儒，是圣人，那我请教您，这修罗场是我江鼎造的吗？这天下蛮子杀人，大晋杀人，甚至大钱的官兵为了冒功也杀良民。这满世界的修罗场，有哪一个是读《论语》、读梅的？强词夺理，圣人教化只在人心。若人人只知利害而不知由于道义，那人与野兽何异？你今日教他们杀人赚钱，明日他们若是为了更多的钱杀你，你待如何？那就让他们杀。狗生，把衣服解开。狗生，把衣服解开。张先生，您看清楚了，这道疤是3个月前这孩子在逃难路上被野狗咬的。那时候他在雪地里爬，他在死人堆里跟狗抢那半个发霉麻利的馒头。那时候您的仁者不两爱在哪？您的恻隐之心能让他吃饱吗？我教他杀人，是为了让他下次不用再被狗咬，是为了让他能护住他手里的馒头。在北凉，活着就是最大的道理。没有命，你的仁义礼智信就是个屁。可是江参军，人活一口气，若是只为了活着，若是孩子只知杀戮和算计，若是教出无父无君、唯利是图的虎狼，这天下还有救吗？救！张先生，我这身伤有一半是蛮子砍的，有一半是为了给百姓抢粮食被大钱的官兵射的。在您眼里我是禽兽吗？为了让这10万流民活下来，我们抢过大晋，骗过大楚，甚至威胁过朝廷。我们确实不讲规矩，不讲道义。那是因为北凉太穷了，穷的只剩下命了。先生，您是圣人，您可以饿死是小，失节是大，但这帮孩子，他们只是想活着，想有尊严的活，这有错吗？张载沉默了，他看着那些孩子，那些孩子也在看着他，那眼神里没有对圣人的崇拜，只有一种带着点畏惧的打量，就像是在看一个不懂人间疾苦的怪物。那一刻，张载心里的那座象牙塔裂开了一道缝。或许你是对的，活下去才有资格谈教化。但是江参军，你只教了他们怎么变成狼，谁来教他们怎么变回人？既然你教不了，老夫来教。真香啊！严爱卿，你说这江鼎到底是个什么东西？回陛下，是个唯利是图的商贾，也是个无法无天的兵痞。
不，都不是。依我看，他是在收买人心。有了钱，他去修学堂，去搞什么户籍。现在他又把张载这个天下读书人的领袖给弄过去了。有了钱，有了兵，还要有道统名分。他这是想在朕的眼皮子底下立国。陛下，那张载不能留，但他名望太高，朕不能杀他。杀了他也无用，反而成全了他的清明。传陈清进来，替朕给你老师写封信，就说朕想他了，请他回京当太子太傅。若他不回，江南张氏一族300口即可流放岭南。岭南瘴气重，你说那些娇生惯养的读书人能活过这个冬天吗？参军，将军，出大事了！皇帝下旨封锁北凉，断绝一切商路。还有，朝廷征召张先生回宫任太子太傅，旨意是陈清大人亲自拟的。上面说，若张先生不回，便是从贼，不仅要剥夺功名，还要抄江南张家全族，流放岭南。先生，好狠的心呐！赵祯，你好歹也是一国之君，为了逼老夫回去，竟拿我全族300条性命做要挟，这是要逼死老夫啊！李将军，老夫回去。慢着，张先生，您读了一辈子书，就读出了个认命，那是我全族300条人命，你让老夫怎么办？怎么办？来人，把地老鼠叫过来。参军，您找我。耗子，咱们天上人间赚了多少钱了？30万两。全拿出来，给我传令京城的暗桩，启动 S 级预案，告诉那些绿林好汉，告诉那些贪官污吏，告诉那些只要给钱什么都敢干的亡命徒。30万两银子不够就50万，100万！我买张家300条命。什么？你要做什么？劫、囚、撤。哼，皇帝不讲规矩，那咱们也不讲了。张先生，您就在这儿坐着，好好教您的书，育您的人。您家人的命北纬背了，这笔买卖我江鼎接了。你值得吗？为了老夫一个糟老头子，花光家底，还要背上谋逆的大罪。值，钱没了可以再赚，但要是把您放走了，这天下读书人的脊梁骨就断了。可是，先生，别可是了。您不是教我们要人吗？这就是北凉的人，自己的人，就算是把天翻过来，也得护着。一个满身铜臭却义薄云天，一个杀伐果断却尊师重道。我这辈子的圣贤书，好像在这一刻读通了。好，既然你们敢拼命，老夫又何惜此身？这京城，老夫不回了。为天地立心，为生民立命，为往圣继绝学，为万世开太平。今天这课，咱们讲讲什么是骨气。只要这4行字还在，咱们北凉就永远塌不了天。地老鼠再次出门前往京城，他第一时间去了宰相府，给严嵩递上10万两白银，让他不要管这件事。严嵩虽然是大钱的人，但这钱实在拿得太容易了，他也就默许了这件事。而剩下的20万两，则是给了负责押运张家300口人的刑部尚书。于是，在一个风雨交加的夜晚，囚车队伍在经过一处名为断魂崖的险道路段时，发生了意外。哎呀，不好了，山体滑坡了！哎呀，完了完了，全掉下去了！不好了，山体滑坡了！哎呀，完了完了，全掉下去了！这可咋整啊？300口人啊！
尸骨无存啊！头，这雨太大了，咱们也下不去啊！那就报损吧，就说遭遇泥石流，全队覆没，咱们几个命大，侥幸逃脱。妈的，30万两啊！多谢恩公活命之恩。别，老夫人，您这是折煞我了。我就是个跑腿的，要谢您去了北凉，谢我家参军吧。参军，我先生，感谢的话不必说，你先把族人安顿好，随后来书房找我。全是人才啊！12个举人，3个进士，还有几十个秀才。剩下的虽然没功名，但也都会写会算。这配置放在大前任何一个州府，那都是顶配。不过张先生，您这帮徒子徒孙现在可还是花架子，让他们写文章行，让他们干活，怕是得脱层皮。你想怎么用？我想让他们当官。现在的北凉虽然有10万流民，但管理太混乱了。赵乐嫂子一个人也忙不过来，我需要有人去管户籍，去管税务，去管纠纷，让他们去矿山记账，去田间地头普法，去判谁家的鸡吃了谁家的米。这让他们去干这些琐事，这可是辱没了斯文。张先生，您不是说要为生民立命吗？不弯下腰去看看地里的泥，怎么知道生民的命在哪儿？而且从今天起，北凉的官员不穿长衫，穿这个。告诉他们，谁能穿着这身衣服，在矿山或者田里干满3个月，还没被老百姓骂娘，我就让他当那个地方的镇长。好一个弯下腰，参军，你这是要把这帮读书人的傲气给硬生生的磨平啊！北凉的路不需要傲气，只需要地气。好啊，这身衣服给老夫也做一套。3天后，虎头城街头多了一群穿蓝工装的读书人。起初他们还不太情愿做这些事，可在下矿第1天，矿工把自己省下的干粮塞给他们。田间记账，老乡把唯一的鸡蛋递过来。没人再提辱没斯文，他们忽然懂了，读书真正的意义，从来不是把自己读成高人一等的人，而是读成能帮老百姓多扛1袋粮，多算1笔账，多活1条命的人。而这正是我想要的。哎，仗打完了，书交完了，人救回来了，后勤也管好了，可逼勒格那小子不在，真的好无聊啊！不知道他现在到草原了没？草原的春天，风像刀子一样割脸。黑山部落是王庭外围最大的一个部落，拥有5000空闲之士。但此时，营地里一片死寂，牛羊兽的皮包骨头，牧民们的眼眶深陷，那是饿的。忽必带走了壮丁，带走了粮食，最后却输了个精光。现在这里只剩下老弱病残，等着在春寒中慢慢死去。首领，南边来了支车队，装的好像都是粮食。粮食？哪儿来的肥羊？不管了，抢！叫上所有人，哪怕是用牙咬，也要把粮食抢下来！那是大汗，忽必大汗！那是大汗，忽必大汗！眼力不错。你这个叛徒，你还敢回来？叛徒，巴特尔叔叔，几年不见，你的记性变差了。我才是老韩王亲封的继承人，而笼子里那个才是弑父杀兄的叛徒。放屁！你勾结男人，你是草原的耻辱！勇士们，杀了他，救出大汗，抢光他的粮食！
北凉黑龙营在此，谁想去见长生天，老子送他一程。你想干什么？你是来杀光我们的吗？杀光你们！杀光你们！谁给我养？巴特尔叔叔，我问你，你想活吗？什么？我问你，你想不想让你的族人吃饱饭？想不想让你的孩子这个冬天不被冻死？想。想就跪下，向我这个真正的韩王宣誓效忠。不跪，不跪。那是盐，茶是茶。我这一次带了100车东西，只要你们听话，这都是你们的。如果你们不听话，那我就把他们全烧了，然后让黑龙营把你们杀光，再去下一个部落做生意。别烧，别烧啊！殿下，我们服了，我们服了。黑山部落，巴特尔，拜见大汗。巴特尔叔叔，既然是一家人，那咱们就谈谈生意。生意？这是啥？这是你们的饭碗。从今天起，你们不用去南边抢劫了，也不用去打猎了，把你们所有的羊都赶过来，用这剪子把羊毛都给我剪下来。剪下来干啥？那玩意儿又臭又硬，只能扔了。听好了，我老实说，10斤羊毛换1斤精盐，20斤羊毛换1斤砖茶，100斤羊毛换1袋白面，有多少我收多少，绝不省账。当真？北凉江参军的信誉，你信不过。现货就在这儿，你捡多少，我就给你换多少。都愣着干啥？快去赶羊啊！把全部我的羊都赶过来，哪怕是刚生的小羊崽，只要有毛都给老子剪了。风吹过草原，剪羊毛的咔嚓声成了这片土地上最新的旋律。而那只曾经只会跟在我屁股后面的小狼崽，终于在他的领地上露出了属于他的獠牙。虽然这獠牙是用来剪羊毛的，在接下来几个月，因为有了蛮子的羊毛工业，北凉发生了一次翻天覆地的变化。因为生产的商品兴起，质量又出奇的好，一经发售就供不应求，甚至就连大钱的官员都在偷偷买北凉的商品。我也因此赚了许多钱，但这还不够。想要扳倒大钱，除了经济碾压，还需要文化诛心。这写的不就是李将军和您吗？张在说的没错，这小说里写的就是一个叫李大锤的将军，如何为了守护国门，在冰天雪地里跟蛮子拼命，而京城里的奸臣严老狗却为了私利断了他的粮草，逼得他只能带着百姓吃树皮。故事跌宕起伏，感人至深。尤其是写到李大锤为了救百姓，不惜背上骂名也要劫富济贫时，简直让人热血沸腾。太惨了，太悲壮了！参军你简直神了，比寒门动画还会写。我恨不得去书里把严老狗骂死。先生，这叫文化输出。刀枪杀人只能杀肉体，但文章杀人能诛心。这批书送进京城，比10万大军还管用。于是，无数本北凉雪被装进箱子，贴上茶叶的标签，运往南方。一场无声的硝烟已经在大钱的每一寸土地上悄然弥漫。
这北凉怎能不亡啊？李大仇太惨了，那个严老狗真不是东西，居然扣了前线的粮草，害得李将军只能吃皮带。要是孤以后当了皇帝，一定把严老狗的皮扒了，给李将军送1万吨，不，10万吨粮食。父皇，儿臣再读圣贤书。圣贤书。哼，血花九州，州万家春。好一个万家春！这就是你读的圣贤书，读反贼的传记，崇拜那个不忠不孝的李牧之。父皇，李将军不是反贼，书里写了，是他一直在守国门，是朝廷对不起他，是奸臣蒙蔽了父皇。李牧之、江鼎，老夫有意向你们示好，你们为何要写这种东西来毁我声誉？老夫虽是奸臣，但也是大钱的人。既然你们如此行事，那就别怪老夫了。逆子，逆子，那是小说，是编的，是江鼎那个流氓用来骗人的。你身为大前储君，居然信这种市井流言！来人，把太子关进宗人府，没有朕的指令，谁也不许探视。严爱卿，你说朕是不是真的老了？陛下正值春秋鼎盛，别说这些废话了。你看看这些东西，看看朕的后宫妃子们在用北凉的香皂洗澡，朕的朝堂大臣们在穿北的雪绒披风，朕的儿子在被窝里读北凉的反书。What the dog doing？ 朕自己，朕都觉得抱着这玩意儿舒服。江鼎啊，江鼎，你这一手比李牧之的10万大军还要狠。你是要抽了朕的筋，扒了朕的皮，还要让朕的百姓、朕的儿子都觉得是你做的对。陛下，这书咱们可以禁，但这货咱们禁不住啊。为何？因为太好用了，就连老臣家里的那口子现在非北凉的香皂不用，说是用了皮肤滑。咱们要是真禁绝了，京城的权贵们怕是要造反。那依你之见该如何？陛下，江鼎之所以能这么嚣张，是因为他有钱。他的钱是从哪儿来的？是从咱们大晋和大钱赚去的。但他有个致命的弱点。什么？他没有铜。北凉产铁产煤，但唯独不产铜。他赚了再多的银子，想要在北凉内部不流通，想要给士兵发饷，还得靠咱们大钱的铜钱。如果咱们下旨废除北凉地区大钱铜钱的流通资格，并且严禁任何铜料流入北凉，甚至咱们可以铸造一批劣币，掺了铅的假钱大量涌入北凉，让他们的物价飞涨，让他们的老百姓手里的钱变成废铜烂铁。到时候不用咱们打，北凉自己就得乱。好，就这么办。传旨户部，即刻铸造劣币。朕要让江鼎那个奸商知道，玩钱，朕才是祖宗。赵祯和严嵩不知道的是，他们想到的这招，我早就想到了，而且想在了前面。不行，绝对不行！江鼎，你拿一张破纸画个圈，就说他值1两银子，这不就是骗人吗？这不就是明抢吗？你拿一张破纸画个圈，就说他值1两银子，这不就是骗人吗？我也觉得有点悬。老百姓认的是真金白银，这纸片子万一湿了、破了，或者是大家不认，咱们的信誉可就崩了。先生将军，你们说的都对，但咱们北凉没有铜矿，用大钱的钱，脖子就被赵祯卡着。万一哪天他往咱们这儿灌假钱，或者不让咱们用铜钱，咱们的经济瞬间就得瘫痪。所以咱们必须有自己的钱。你们担心的那些事，百姓不认，湿了破了，信誉崩了，我都想过了。那你怎么解决？明天发军饷，全用这个北凉币，告诉士兵拿这个去供销社买东西，打9折。城门口设兑换点，任何时候1块钱纸币换1两真银子，有多少换多少。让他们换几次，他们就知道了。这纸比大钱掺了铅的铜钱硬多了。罢了罢了，老夫不说了。但是江参军，你要记住，这钱既然印了，就是承诺。若是有一天这张纸变成了废纸，那你欠下的就是这30万百姓的血汗。
到时候不用大钱来打，老夫第一个带着学生造你的反。放心，只要北凉在，这钱就永远不会倒。您瞧好了，3天后自见分晓。哎，你们听说了吗？北凉现在不收铜钱了，非要用那种花花绿绿的纸片子结账。这江鼎是穷疯了吧？拿纸当钱，这玩意儿擦屁股都嫌硬。就是，咱们带来的可是真金白银，他要是敢不收，咱们立马掉头就走，看他北凉的货卖给谁。老师，大伯，黑龙营碧乐阁归队。好，壮了也高了，像个狼王的样子了。货都带来了，带来了200万斤羊毛，10万张牛皮，还有5000匹战马。这是草原上18个部落，攒了1冬天的家底。鄙人是江南审计商号的，这批羊毛我全包了，我出黄金现换。老师，这批货怎么结？按规矩来，北凉地界只认北凉币。啊，江参军，您那纸片子，这小王爷能认吗？谁告诉你我不认？老师，算账吧。所有人都看向碧乐阁，认为这小子肯定傻了，因为在他们看来，那种擦屁股纸都没有一点价值。但没想到，在接下来拿到钱的碧乐阁带着200万元巨款，直接冲进了北凉供销社总社。这个，还有这个，全要了。那个带镜子的大衣柜，给我来500个；那个暖水壶，要那种印着牡丹花的，来1万个。那几箱子纸币还没捂热乎，就又像流水一样回到了北凉的库房里，而换走的是北凉工坊里生产出来的海量工业品。这一进一出，羊毛留下了，工业品卖出去了，纸币转了一圈又回来了，形成了完美的经济内循环。所有商人看着这一幕，忽然就明白了，大钱的钱在这里就是废铜烂铁。要想跟北凉做生意，必须把手里的金银去换成那张花花绿绿的纸。换，给我换！我有1万两黄金，全给我换成北凉币！我要买羊毛，我要买玻璃，我也换！我有10万两银票。慢点吃，没人跟你抢。草原上是不是没啥好吃的？有肉，但是没味儿。我想死这一口红烧肉了。老师，这本书在草原上可火了。以前部落里的人只崇拜忽必，现在他们都崇拜李大锤，连那些小孩子打架都要喊一声为了北凉。我这次回来带了几个部落首领的儿子，他们吵着要来横渠书院读书，说是要学怎么造神臂弩，怎么算账。哦，这是好事啊，来了都收。谢谢老师。不过还有一件事，最近草原上有点不太平。怎么？西边来了一群红头发绿眼睛的人，他们手里也有火器，而且他们好像在找什么东西。红头发，绿眼睛。历史的车轮是不是因为我的到来转得更快了？他们在哪儿？在黑水河上游，他们跟忽必的残部勾搭上了。我这次买这么多军火回去，就是准备干他们的。这帮红毛鬼想抢咱们的羊毛生意。好小子，有出息，你就替为师把他们的爪子剁了。要是打不过，回来摇人。你大伯的黑龙营随时准备去西边旅。这上面盖着户部的大印，是朝廷的钱，你敢拒收？刺史大人，您就别蒙我了。户部这半个月印了800万两这种票，现在京城里连买个烧饼都要2000文。您拿着废纸想买我这1仓的粮，做梦呢！你这是造反！来人，把这奸商抓起来，查封粮仓，强征！慢着，刺史大人，您要是强抢，我这粮仓里早就埋了火油，大不了一把火烧了。但如果您肯行个方便，这1万元北凉币就是您的。现在大钱的官票已经成了废纸，金银又被严格管控，只有这北凉币。就这样，因为大钱滥发劣币和官票，导致内部物价飞涨，百姓手中的钱瞬间变成了废纸。在这个大钱的领土上，大钱的货币却先死了，北凉的货币成了真正的王法，但也导致了那些没有北凉币的百姓，因为买不到粮食，他们就想北上前往北凉，但关卡全被大钱封了，导致几万流民堵在关口，饿殍遍野。开门啊！让我们过去，我们要去北凉找活路。官爷行好，给口吃的吧。都给老子退后！谁敢靠近关墙30步，杀无赦！大人，
那边有个孩子饿晕了。呸！晕了就埋了，少废话！一群刁民，饿死拉倒。黑龙营，北凉要攻关，快，狼烟备战！黑龙营，北凉要攻关，快，狼烟备战！全军备战！要打吗？那是打败了铁浮屠的黑龙营啊！怎么打？上面的大钱兄弟们听着，我是北凉江鼎，我今天不是来打仗的，我是来做善事的。听说冀州遭了灾，百姓吃不上饭，我这人心里软，看不得这个。这里有1万担粮食，有白面，还有肉。菩萨保佑，有粮食了！有粮食了！江鼎，你想干什么？这是大钱的地界，你这是收买人心，你这是造反，谋逆。赵将军，你也别装了，我知道你手下的兄弟们也饿着肚子呢。我现在给你们2个选择：第一，打开城门让我进去赈灾，这些粮食，百姓一半，你们守军一半；第二，我把这城门轰开，自己进去发粮。至于你是死是活，看运气。我数3声，3、2、1。将军，对不住了。兄弟们，北凉给粮吃，咱们还守个屁呀！开门！饥饿战胜了忠诚，那扇阻挡了流民半个月的沉重关门，被大钱的士兵们自己推开了。1个时辰后，界碑关内几10口大锅架了起来，流民们和大钱的士兵都分到了米中。在这一天，北凉终于控制了大钱北方最重要的屏障。参军，雨大了，回帐吧。嗯。大人，行行好，奴家3天没吃饭了，粥棚的粥发完了，求大人赏口吃的。慢着，3天没吃饭，吃吧。想吃？来，叫声主人就给你吃。我说实话。大人，说什么？我说，姑娘，你这戏演砸了。3天没吃饭的流民看见吃的，眼神是绿的，手是抖的，动作是抢的。而你，太稳了。你的手虽然涂了黑灰，但虎口上有老茧，那是常年握剑磨出来的茧子，不是握锄头的。还有这么大的雨，这么臭的流民营，都盖不住你身上那股子若有若无的酥和香味儿。死！卑鄙！靠！火气，石灰粉，你这个卑鄙小人！老子是流氓，又不是大侠，跟你讲什么江湖规矩？没猜错的话，你是大钱排名第3的杀手，红蜘蛛是吧？严嵩那老狗还真看得起我。江鼎，你赢了，但严阁老不会放过你。我是第3，还有第1、第2。我该死，我不该离开您半步。行了，没事，皮外伤。
这严嵩是真急眼了，冀州丢了，民心散了，他就开始玩这种下三滥的斩首行动。参军，要不我带人冲进京城，把严嵩那老狗……不急，杀了他，大钱就乱了。咱们现在还需要大钱这个壳子，替咱们挡住其他国家的视线。那这尸体挂出去，挂在咱们那面替天行道的大旗下，让大钱那边的探子都看清楚，这就是来北凉做客的下场。还有，告诉严嵩不要再试探我的底线，再有下次，我就不是站一个关口这么简单了。废物，都是废物！阁老息怒，这江鼎十分阴险，他随身带着石灰粉，袖子里还藏着火器，这种人不好杀呀。我当年还被他……老夫活了这么久，第一次遇见这种人。阁老，我有一事不明。这江鼎有钱有粮有兵，连张载那样的天下大儒都死心塌地跟着他。北凉那块地方被他搞得铁土一般，咱们为什么非要跟他过不去？派人去试个好，两家相安无事，甚至联手不好吗？苏文，你跟了老夫这么多年，这点道理都不懂。老夫不是叛臣，大钱再烂，那也是老夫的根。老夫的功名是大钱给的，老夫的权势是大钱给的。老夫这把老骨头去了北凉，江鼎能给我什么？一个前朝降臣的名号，还是李牧之手里那碗剩饭？罢了。传令下去，把派去北凉的刺客都撤回来吧。已经打草惊蛇了，再派去也是送死，反而长了他的威风。咱们得等等。等什么？等天时。马上就要入冬了，今年的冬天比往年都要冷。北凉虽然有了粮有了钱，但他们有几百万流民，我就不信他江鼎能让这几百万人都穿上棉袄，都活过这个寒冬。只要冻死一批人，发生暴乱，不用咱们动手，北凉自己就会崩。江鼎，咱们冬至见。娘，我冷。江鼎呢？他不是说有办法吗？怎么这时候消失了？参军在洗煤厂呢，说是正在捏黑丸子。啊？黑丸子？这时候还有心情搓丸子？走，带老夫去看看。看好了，力度要均匀，孔要对齐。江鼎，外面都要冻死人了，你在这玩什么泥巴？柴火呢？木炭呢？先生，这方圆百里的树都让咱们砍光了，也不够烧一天的。至于木炭，那是贵族用的，几百万人怎么用得起？那也不能眼睁睁看着人冻死啊！谁说要冻死了？这玩意儿一块能烧2个时辰，无烟，火旺，便宜。最关键的是，来点火。这好东西呀！那就劳烦先生了。把这10万个炉子、500万块蜂窝煤，全部拉到难民营，亲自教他们如何使用。娘，好暖和。暖和，真暖和。参军万岁！北凉万岁！参军万岁！北凉万岁！北凉万岁！苏文。苏文，这雪下了3天了，界碑关那边应该已经是人间地狱了吧？阁老，消息是来了，但是但是什么？死了多少人？10万、20万？没死人。探子回报，界碑关热火朝天。什么？热火朝天？几10万人挤在荒野里，没柴没炭，怎么可能热火朝天？阁老，江鼎弄出了这个，据说叫蜂窝炭，配合一种铁皮炉子，火力极旺，而且极其便宜。现在界碑关的流民，家家户户都烧这个，不仅没冻死，还在屋里吃火锅。吃火锅？而且阁老，现在京城的百姓也在偷偷买这个，大家都说这玩意儿比银丝炭还好用，还便宜。反了，都反了！江鼎，你是要把大钱的钱都赚光吗？这好像不对呀。石炭有毒，他们不怕死吗？他们有烟囱，江鼎把毒气排到了外面。烟囱？有烟囱也没用。我说蜂窝煤有毒，它就是有毒。最多明天我要让那些流民亲自把江鼎给砍了。
毒，江鼎要毒死我们！我家娃也不行了，口吐白沫啊！这哪里是神火，这是鬼火，是吸阳气的！砸了！把这些炉子都砸了！这是我全家唯一的暖和气儿啊！你们砸了它，我们怎么活？参军，快起来！那帮流民疯了，正在冲击帅帐，说是您给的煤有毒，要拿您祭天。什么？杀江亭，祭死者！将军，下令吧！再不杀就要被冲破了。杀！放下！都给我安静！把说中毒死的那几人抬上来！这脸都红成这样了，就是中了火毒。江鼎这狗官用妖术害人，大伙儿别信他，宰了他，咱们抢粮食回大钱。瞎子，去把那个死人家里的烟囱给我拆下来，拿过来。是。参军，给。都给我睁大狗眼看清楚！堵烟囱害人命，煽动炸营，还用石子砸我。你是严嵩的人吧？这戏演的挺真啊！你胡说！刚才谁喊着要杀我？这就是人性。我给了你们粮，给了你们煤，想让你们活过这个冬天，结果呢，听风就是雨，被人当枪使。参军，我们错了，是赖三儿，是他说我们要是不闹，就找人杀了我们。我的儿啊，是娘害了你啊！参军饶命，我们是猪油蒙了心，我们不是人，我们是畜生。将军，杀人吧。杀谁？凡是个带头冲帅帐的，拿石头砸伤咱们兄弟的，还有这个赖三及其同党，就在这儿，当着几10万人的面，处决了。这法不责众啊！先生，这就是您教我的立命：乱世用重鼎，
今日不杀，明日咱们就会被生吞活剥。我救的是人，不是养不熟的狼。你是对的。记住了，我江鼎能给你们饭吃，也能要你们的命。想活命的，老老实实听话干活；想搞事的，想当墙头草的，这就是下场。喝口吧，压压惊。老李，你说咱们救这帮人，到底图什么？图个心安吧。人嘛，总是愚昧的。做个好人这么难，非得沾点血，这好事才能做得下去。严嵩，这笔账我记下了。你不是喜欢玩阴的吗？喜欢煽动人心吗？那我就让你看看，什么叫真正的群众运动。3天后，在界碑关广场搭起了一个大舞台，下面黑压压的坐着10万流民，他们不知道我要干什么，只知道今天不仅发粥，还能免费看戏。随着沉闷的鼓声响起，戏开始了。这部剧叫《白毛峰》，没有名角，演员就是难民营里挑出来的。临时搭建的高台上，那出《白毛峰》刚唱到最惨烈的地方，饰演恶霸的冰痞一脚踢翻了赵大娘的药罐，黑乎乎的药渣洒了一地。没钱交租，就把这老不死的扔出去喂狼，这就是大钱的王法。操你姥姥的王法！弄死他！弄死他！先生不得不说，您这写剧本的能力真好。外面这动静，你这是在玩火，我都后悔答应写了。看看外面那帮人，前几天他们还是只知道磕头求食的绵羊，现在呢，你那出戏把他们心里的恶鬼都给勾出来了。这股子戾气要是收不住，是要反噬的。哼，反噬？先生，对于这帮想杀我们的畜生，还要什么德？我就要这股戾气，我就要这股火。可是，没有可是。将军，那100个种子已经挑好了吧？挑好了，都是家里死了人，恨官府恨得牙痒痒的。刚才看戏的时候，有几个差点冲上去，真把那个演恶霸的兄弟给咬死。好，把他们带进来，我有话跟他们聊聊。参军，给俺们做主啊！俺要复仇，杀回冀州去，宰了那帮狗官。想报仇，但怎么报？拿牙咬，还是拿你刚刚往台上扔的那草鞋？那俺也去，死也得沾他一身血。起来吧。尝尝。咸不苦，这盐不苦。我给你们每人发10斤这种盐，再给你们每人10斤白面，还有，把这个带上。参军，这是啥意思？我要你们回家，回到冀州的每一个角落，把这盐分给乡亲们尝尝，告诉他们这就是北凉人天天吃的东西，然后把这出戏讲给他们听，再讲讲你们在关外差点被冻死的事，讲讲严嵩那个老狗是怎么让人毒你们烟囱的。我要让每一个大钱的百姓都知道，要杀他们的不是天灾，是人祸，是坐在京城金銮殿里的那些狗光。参军是想让俺们
续放火。星星之火可以燎原，你们就是那火种。回去告诉乡亲们，谁要是活不下去了，谁要是想吃着不苦的盐，想烧那暖和的煤，就拿起锄头等着。等到北凉的旗子插过去的时候，给我把那些狗光的门从里面打开。参军，冀州怎么了？前几天你把那几万流民放回去，说是让他们回家，可这才几天，那边的探子汇报，冀州各地烽烟四起，县衙被烧，大户被抢，这哪里是回家？这是把一群狼放进了羊窝里啊！而且咱们手里明明有10万精锐黑龙营，既然界碑关都拿下了，为何不趁势南下，一举拿下冀州城，平定乱局？非要在这关口蹲着，看着百姓遭殃。先生，不是不想打，是不能打。界碑关是咱们拿下的，这没错，但那是咱们用粮食骗开的门，没动刀兵。赵祯虽然气，但也只能捏着鼻子认了。毕竟咱们打的是赈灾的旗号，但如果咱们现在带着大军杀进冀州城，那就是造反，那就是入侵。朝廷无道，天下共击之，造反又如何？先生，你还是不懂。咱们现在是只要活命不要地盘的北凉，大晋觉得咱们是雇佣兵，大钱觉得咱们是割据军阀，虽然恨，但还没到举国之力来灭你的程度。一旦咱们真的攻占了冀州这个大州府，那就是称帝的先兆，到时候赵祯就算再怂，也会调集全国兵马跟咱们拼命，大晋也会觉得咱们威胁太大，搞不好会跟大钱联手。咱们北凉若是真要跟两国同时开战，那就这么看着，看着冀州乱成一锅粥，看着那些回去的流民跟官府厮杀，这叫排毒。咱们要是现在进去，不仅要养活几百万张嘴，还得替大钱收拾这个烂摊子，所以得让火烧一会儿，让那些被压迫的百姓自己去把那些贪官污吏清理干净，把旧的秩序烧个精光。等到冀州的老百姓发现自己打烂了旧世界，却建不起新世界的时候，咱们再带着粮食，带着秩序，以救世主的身份进去。到时候，咱们不是入侵者，咱们是解放者。完了，全完了！这帮疯子怎么敢杀官？大人，顶不住了！城南的米铺被抢了，城东的衙门被烧了。那帮暴民嘴里唱着那个什么白毛风，见官就杀呀！不行，我得跑！大人，咱们向京城求援吧。求个屁！京城，严阁老现在自己都焦头烂额，他发的那个大钱官票，现在在京城连擦屁股都没人要，哪儿来的兵饷派兵？那向北边求援，北凉就在界征关。听说他们有粮有兵，你是让我通敌？大人，这不叫通敌，这叫借势助脚。咱们可以说是请北凉军来平定民变。只要咱们把冀州城的房屋交一部分给他们，换点粮食，换点安稳，总比被这帮暴民挂在城墙上点天灯强吧？信心吧，就说冀州刺史周某仰慕北凉义举，愿与江参明共商冀州大计。谁写的？还能是谁？周扒皮想请咱们去平乱，他把大门打开了，请咱们进去做客。黑龙营1营2营集结，带上粮食，带上药品，把北凉旗帜打出来。大人来了！盼星星盼月亮，可算把贵军盼来了。周某代表冀州100万百姓，多谢2位仗义援手。下官已经在府衙备下了酒席，给2位接风。酒席就免了，我这儿有3万石大米，5000斤猪肉。周大人，借你的地盘一用，咱们先把这接风宴摆给全城的百姓吃。啊，给百姓吃？那咱们百姓吃饱了，不闹事了，咱们才能安心吃饭。
这道理，周大人不懂。懂。黑龙营入城，这一幕成了冀州百姓几十年后还在津津乐道的奇景。往常外军进城，犹如蝗虫过境，那是百姓的灾难。但今天不一样，衣衫褴褛的百姓在看到北凉军大旗的时候，无不夹道欢迎。在1刻钟后，这里就摆了几10口大锅，他们井然有序地领着米粥，完全忘了造反一事。平乱的目的已经达成，但周扒皮却有些不太乐意。周大人，吃啊！江参军，这粮是发了，可那些暴民的头子不杀吗？周大人，您请我来是平乱的，对吧？对呀，平乱就是杀贼呀！不，在我看来，让人吃饱了就是最大的平乱。如果那些人吃饱了饭，能回家种地，他还会烧你的衙门吗？这可是国法，现在冀州的法是我们参军说了算。完了，这不是援军，这是太上皇。好，下官听参军的。对了，府衙已经备下了酒席，晚上冀州的4大家族想欠2位大人。呵呵，我就不信4大家族出手，那可是真金白银。江鼎再能装，他能跟银子过不去。至于外面那些流民，一群只会张嘴等吃的累赘，养着他们，除了花钱还能干什么？等江鼎尝到了银子的甜头，他还管那些贱民的死活？那个江参军、李将军，下官来介绍一下，这位是刘员外，咱们冀州商会的会长。久仰江参军大名，今日一见，果然是英雄出少年啊！参军远道而来，替咱们冀州平乱，劳苦功高，这点小意思是咱们冀州士绅的一点心意，给黑龙营的弟兄们买茶喝。这是多少？不多，20万两大钱关银通兑。20万两啊！参军果然爽快。参军啊，您是不知道，这段时间那个什么白毛峰的戏，把这冀州城闹得乌烟瘴气。既然参军来了，又收了这茶水费，您看能不能让黑龙营出个面，帮咱们震慑一下那些刁民？怎么个震慑式？嗨，简单，抓几个带头的，除了，然后贴个告示，就说谁敢抗租抗税，就是造反，北凉军绝不轻饶。只要您这大旗一竖，那些百姓还不吓得到处跑？到时候该收的租子，咱们一分不少的给您送到界碑关去。是啊，这20万只是开始，如果参军肯答应，每年的租子最少能有200万。哎呀，参军，这事儿就……哎呀，参军，这事儿就这么说好了啊！您给了我20万两，就想借我的刀去杀我的衣食父母？参军，这话从何说起？那些泥腿子怎么成了您的？怎么不是？我北凉的羊毛衫是他们买的，我北凉的蜂窝煤是他们烧的，他们是我的客户，而你们兼并土地，放高利贷，逼得他们家破人亡，没钱买我的东西，你这是在断我的财路啊！参军，这误会都是误会。是啊，参军，我们也是按大钱律法收租。大钱律，凡民间代代月息不得过3分，过3分者为高利贷，债权作废，杖80，流放3000里。刘员外，您的利息是多少？不说。去，把刘员外带来的账房先生请进来，顺便把他们的账本也带来。江鼎，你这是坏规矩！你收了我的钱，你不能……坐好。好家伙，借1斗米，半年还3斗，还不上就拿地抵地，没了就拿女儿抵。刘百外，您这不是做生意，您这是吃人啊！江参军，这是冀州的规矩，大家都这么干，周大人也……以前的规矩我不懂，也不想懂，但从今天起，这冀州城得按我的规矩来。第一，刚才那20万两我收了，这叫补税，你们这几年偷逃的税款加上罚金，这点钱勉强够。第二，从明天起，废除所有的驴打滚高利贷，百姓欠你们的钱，一律作废。你这是明抢，朝廷不会放过你们的。你还没看清形势吗？京城离这儿有1000里，
这是为何？而我的黑龙营就在你眼前。明天早上，我要在府衙门口看到你们开仓放粮，每家出5000担，少1斗，我就剁你们1根手指头。周大人，这告示还得劳烦您来写，就写冀州4大豪绅感应百姓疾苦，自愿捐粮，那20万两也是捐给百姓修桥补路的。您看这名声多好听。你把他们逼这么狠，不怕他们狗急跳墙？他们的牙已经被我拔了，钱被我抢了，债被我烧了。现在的他们不是狗，是肥猪，而且是一群只能乖乖听话，等着被咱们慢慢宰的肥猪。周大人，你们手怎么一直在抖啊？是生病了吗？正好我军中有一名神医，叫老黄。不，参军说笑了，我们这是激动的，能为百姓做善事，我们心里高兴。高兴就好。既然大家这么高兴，那咱们就得把这件好事写成折子，让京里的万岁爷和严阁老也高兴高兴。参军，这节子该怎么写呀？这事儿要是捅上去，我就是通敌卖国，是要诛9族的。下官现在是两眼一抹黑，求参军指条活路。走，去书房，我教你写。开头先哭穷，再表功，就写臣冀州刺史周某叩问圣安。今冬大雪，冀州遭百年未遇之严寒，民不聊生，饿殍遍野。反正能写多惨就写多惨，让他们觉得这冀州已经是个烂摊子了，谁接手谁倒霉。是。然后写幸赖陛下洪福7天，臣感念皇恩，散尽家财，并号召冀州士绅捐粮10万担，以此安抚灾民。参军，这散尽家财，是不是有点……别管，就这样写。最后要解释一下，为什么这里会有黑龙营。就写因流民势大，臣恐激起民变，特招募了一批乡勇。这些人都是本地良家子弟，自备衣甲，保境安民。这要是这样写，严阁老不仅不会怪罪，搞不好还得给我表彰。只是参军纸包不住火啊！哎，你怕啥？我又没造反，城防还是由你们接管，被查到又怎么样？难道正常的做生意也不行？搞定了，搞定了。咱们在冀州真的只做生意，不扩军。咱们现在还不能接管冀州，接管就得开战。冀州是平原，无险可守，不适合做基地。那你打算怎么做生意？冀州有300万人口，就是300万个劳动力，也是300万个兵员。我要在这里建分厂，建水泥厂，建纺织厂。我要把这300万人都吸纳进咱们的体系里，让它成为咱们的命脉。真的给钱，不是抓壮丁。以前官府招工那都是去修河堤，自带杆上还得挨鞭子，去了就回不来。老乡，那是大钱的规矩，看清楚了。北凉招工，去修路，去挖矿，管吃管住，1天3顿干的，工钱日结。日结？啥叫日结？就是太阳落山，我们就发钱。啊！我要报名！我要报名！大家不要急，大家不要急。我要报名！二哥，这真是给咱们吃的？该不会是断头饭吧？吃，就算是断头饭，做了饱死鬼也值了。先生，看清了吗？看清楚什么？他们蹲着吃，几千人，没一个站着的，这是习惯。在地主家，
他们只配蹲在墙角吃剩饭，站着吃饭那是老爷的特权。参军饶命！小人没偷懒。参军老爷！参军老爷万岁！参军老爷万岁！给老爷磕头了。都给我站起来！瞎子，把王二给我架起来。谁要是再跪着，今晚的肉没他的份儿。王二，我问你，这碗里的肉是谁给你的？是参军老爷赏的。错，这肉是你用手印换来的。你签了字，卖了力气给我干活，我给你发工钱，给你饭吃，这叫交易。咱们是平等的，我不欠你的，你也更不欠我的。平等？这世上哪有跟老爷平等的事？给我挺起胸膛来，端着碗站直了，看着我的眼睛吃。乡亲们，老夫张才，以前是个教书匠，今天老夫给你们上第一课。一撇一捺，相互支撑，顶天立地，这就是人。朝廷把你们当牲口，士绅把你们当奴隶，但这里江参军把你们当人。既然是人，就得有人样。从今天起，忘掉你们以前学的那些磕头作揖的规矩。人站不直，跪着就是乞。你们是想当人，还是当乞丐？吃！王二大吼一声，像是给自己壮胆，又像是对过去的告别。他大口嚼着肉，吃得满嘴流油，吃得热泪盈眶。周围的人也开始学着他的样子，一个个佝偻的背影慢慢直了起来。看见没？这脊梁骨一旦直起来，想再让他们弯下去，那可就难喽。这哪里是招工，这分明是在造神。不，我是在把他们从鬼变成人。待朝廷打过来的时候，他们会因为再也弯不下钩，而自发的为北凉战斗。都排好队，不要挤，按顺序领钱。王二，碎石2车，超额半车，基本将1元，奖金5角，合计1元5角，拿好。1元5角，在供销社的物价表上，这就意味着5斤白面，或者2斤肥肉，或者1瓶给老娘治腿疼的药油，而这只是我1天的工钱。以前给刘家当牛做马1年，年底也就能见着几百文铜钱啊！真的给了，真没拖欠。二赵四、李大狗，都给我滚出来！谁让你们在这偷懒的？家里的地不种了，猪不喂了。刘员外，您来干什么？我是你主子，不回去干活，跑来这儿干嘛？反了你！你别忘了，你生气还在我这儿。这是30两，他们3人的生气钱。你好啊！既然参军如此慷慨，那咱们算个清楚。这里大部分人以前都是益州4大家族的佃户，若是要赎回他们的生气，至少也得要40万。参军，要不我们回去吧？回去，是得回去啊，不过不是你们。瞎子，回去库房取40万两来，咱们一次性全清了。刘百万露出不可置信的表情，在他看来，我无疑是个冤大头。那生气当时买来甚至连10万都不到，而我竟然给出了40万。于是，在半个时辰后，他就把所有的生气都带来给我。有了这笔钱，他能去隔壁州再买几千亩地，能再招几百个佃户。他盘算着这买卖不亏，可他不知道的是，从这一天起，冀州城再也没有人卖身为奴了。参军，那是生气，你的、他们的，全在这儿了。
站着。如果你还想在这继续干活的话，这10两算我借你的，干满1个月还我。参军，我这条命……我不要你的命，我要你明天准时上工。哎，参军，这些参气值那么多。 刘百万明显是故意抬价，一点都不贵。刚刚给的都是银子，在明天我会让供销社涨价，凡是用金银买东西的，价格翻倍；但是用北市币的，原价。而且工人们全来我这儿了，那4大家族根本招不到店员，他们空有1000亩良田，却无人耕种。到时候他们除了把地都低价卖给咱们换口饭吃，还有别的路可走吗？高啊，参军。但是你把参气都烧了，万一那些工人有人起了歪心思怎么办？比如直接跑了？没有人会这么傻，这么好的待遇还跑掉，而且真的在这儿。刚才烧的。 是废纸，您骗他们！行了，这里的事处理好了，咱们回北。冀州平了，平了。这大钱真是烂到了根儿里，咱们都不用开战，冀州就被拿下了。唉，无敌，太寂寞了。 这凳子谁做的？你冀州的工人做的。唉，明天再叫几个木匠过去教教他们，再做不好可要扣钱了。参军，出事了！出大事了！出事了！出大事了！ 是铁木，毕勒格送来北凉读书的学生，怎么回事？毕勒格呢？老师，救大汗，红毛鬼有炮，全是火枪，黑风谷被围了3天了。他们说要把大汗剥皮做成标本。老师。 快！瞎子，吹号，1级战备。是。瞎子，参军的命令就是我的命令。 再把公叔爷爷叫来，不用省钱了，把家底都给我搬出来。遵命。大汗，没水了，不能拼。老师说过，只要活着，就有翻盘的机会。可是，咱们的信鸽都被他们打下来了。铁马儿也，北凉就算知道了，赶过来也要3天，咱们撑不到那时候了。草原的小猴子，听着，最后一次机会，交出羊毛专营权，签下奴隶契约，然后你自己走出来，跪下给我擦皮鞋，否则下一轮炮击我就把这山谷夷为平地。尊严只在剑锋之上。老师，现在剑断了，尊严还能保住吗？大汗！大汗！大汗！拼吧！准备冲锋，就算是死，也要咬下他们一块肉。
狼崽子，你一定要坚持住，等等老师啊！